国际社会对于中共隐瞒疫情的追责声浪继续高涨。德国媒体日前报道说，德国情报指出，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一月份曾经亲自要求世界卫生组织秘书长谭德赛隐瞒疫情的严重性，并延后发布疫情大流行警告，让全球至少损失了一个月的抗疫时间。最新一期《明镜周刊》报道，根据德国联邦情报局的资讯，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1月21号与世界卫生组织秘书长谭德赛通话时，要求世卫不要发布病毒人传人的讯息和延后全球大流行的警告。世卫遵循习近平的要求，即使1月20号中共专家钟南山证实有人际传染和医务人员感染，世卫在21号还说目前没有证据表明存在人传人。1月23号武汉封城，但世卫在日内瓦召开紧急委员会会议后，谭德赛也没有宣布中共病毒疫情为国际公共卫生紧急事件。他还强调对中国大陆的旅行限制是不必要的，直到1月30号世卫才宣布中共病毒疫情为国际公共卫生紧急事件。但谭德赛称这并不是一个不信任中国的行动。直到3月11号疫情已在多个国家大规模爆发，世卫才正式宣布中共病毒已构成全球大流行。但前一天，习近平在武汉宣称赢得了一场抗疫的人民战争。德国联邦情报局的结论是，由于中共封锁消息，全球平白损失了4到6个星期的时间对抗病毒。我个人认为这个情报肯定非常可靠的，否则的话德国的情报部门不可能把这个信息释放出来，因为西方释放出来一个没有把握的没有实际根据的信息的话，只可能造成国际外交纷争，除此之外没有任何其他的好处。美国总统川普5月8号在回答记者提问时表示，病毒来自中国，本来可以轻松控制在武汉，但现在却传播到了全世界。 Either they made a terrible mistake, probably it was incompetent, somebody was stupid, and they didn't do the job that they should have done. It's too bad.旅美评论员田园认为，川普应该得到了类似德国情报部门的资讯，他才会这样表态。所以，中共想把这次瘟疫大事化小、小事化了的梦，可以说是完全失败了。中共他绝对是有动机来隐瞒这个疫情，因为中共他层层，他的机制就是，不管地方还是中央，就是要把坏事说成好事，然后要把大事化解成小事，然后呢，最后要把它不了了之。我们来看中共是如何处理这次疫情的。去年12月1号，武汉就确诊了首个病例。31号，武汉卫健委知道有27个病毒性肺炎病例。但在1月1号，武汉查处发布疫情警报的李文亮等8名医生。11号，武汉41名患者中有一人死亡。1月20号确诊136人。钟南山首度承认人传人，并透露有14名医护人员感染。23号，武汉等市开始宣布封城。截至目前，武汉肺炎已扩散到212个国家和地区，导致超过400万人感染，28万多人死亡。时事评论员郑浩昌认为，中共以扭曲思维要求世卫不要发布病毒人传人的讯息，从而导致疫情全球大爆发，经济停摆，中共也因此遭受重创。他做这种损人不利己的勾当，可能有两种原因。一种是中共的高压洗脑，把官员自己也洗得思想严重变异，以致完全丧失常识；另一种可能就是他蓄意这么干的，因为共产主义的存在目的就是危害人类。那如果是后一种可能，我们现在回头看，九平编辑部在疫情爆发之前的几个月出版的新书《共产主义的终极目的》，其中提到共产主义的终极目的就是毁灭人类，这是不是很有前瞻性呢？我看就说到了问题的根本上去了。田园表示，西方过去认为跟中共做生意有助于他改革开放和民主化，但这次疫情让西方认识到，不管你跟中共做生意赚了多少钱，他一次发难就会让你损失超过赚的多少倍。田园指出，如果西方继续对中共放纵，继续对他绥靖的话，以后受到的打击可能更大，因为让中共继续这么猖獗下去，他还会制造出更多更大的灾难来。